动力电池装在底盘下，开起来一点都不飘，特别的稳。换过真空棒、前减震、方向机。只有开过电车的人才会觉得电车有多香啊，真香！哎呀。大家好，我是北汽新能源165车主，这款车也是我第一台车。在18年的时候，也只有3款车型可以选择，第一款就是吉利，第二款就是北汽，第三款就是比亚迪。当时预算就10多万吧，3款车的价格都差不多。然后我看见这款车的颜值还不错，就提了这款车。因为我们当时是第一批买嘛，然后优惠力度挺大的，5000元的优惠力度。充电的话，我大概1到2周充一次电。目前我这车9万多公里了，电耗是14.7的电耗。然后电动车夏天的续航能力特别的实在。作为18年的这个车型，夏天实打实可以跑400公里，冬天的话就要弱一点，大概就是300多公里。电车开空调都比较费电。电动车保养的话，1万公里保养一次，260块钱搞定。第一台车就是电车，我也开过朋友的油车。我觉得油车跟电车最大的区别就是加速方面吧。电车超车不用犹豫，一脚就过去了，特别的舒爽。作为18年主流车型，北汽这款车优点蛮多的，中控好看，空间大。厂家免费给我们安装充电桩，算下来1公里1毛钱不到的成本，特别实惠方便。我这车9万多公里了，夏天续航依旧能在400公里以上，特别给力。配置高，这款车有胎压检测，配备了360度全景影像，这对于新手来说就特别的友好。底盘稳，动力电池装在底盘下，开起来一点都不飘，特别的稳。再来说说这个车几个缺点。国产车的通病就是小毛病特别多。到目前为止，我这个车换过真空棒、前减震、方向机，然后这车隔音效果也不好，开高速的话胎噪特别的明显。这款车坐垫太凹陷了，坐久了一点都不舒服。刹车性能也不好，这款车刹车比较硬。电车给多数人的印象就是充电麻烦，跑不远。这车我18年去过张家界，19年去过银川，全程1500公里，大概充了5次电。这车我也开过4500多米的巴郎山。现在全国高速路上服务区都有充电桩了，充电比较方便，1个小时就充满了。然后我们住酒店的时候，晚上也可以用这个车自带的给它充电，大概充20个小时就满了。下次再换车的话，依旧会选择电动车。当然，以后更注重选择电车的内饰，还有科技感。以后网络造车都特别的火，肯定就会选择性价比超高的网络性的电车。喜欢我，你就转发我；有话说，你就评论我；都不干，你就点个赞。